用下个视角打开甄嬛传，那真是皇帝之下我无敌，皇帝之上衣换衣。大家好，我叫爱新觉罗弘历，是皇帝的第四个儿子。在这个宫里，所有女人都着急跟皇帝之间赶紧有个孩子，可我不一样，我着急跟皇帝之间赶紧有个娘，提醒他还有我这么一个孩子。可以说我的整个童年时光都行走在满世界找妈的道路上，因为没有娘，我从小住在圆明园，上不了皇宫的桌，也上不了皇宫的炕，我没时间去研究我那去世的宫女娘亲到底长啥样。我现在的首要任务就是赶紧给自己找一个娘，争取爬上皇宫这张大炕。皇宫这张炕是真的很难上，皇后不见我，华妃看不上我，其他嫔妃也都是做做表面功夫，没有一个人真心待我。可那一年皇上携新晋宠妃来到圆明园，当时我正如往常一样跪在勤政殿外等一个不会回答的父亲的爱。也就是在这个时候，皇上的新晋宠妃见我小小年纪跪得辛苦，便对苏公公叮嘱送我一碗莲子百合解暑。好可怜的孩子，人下本请公公为阿哥送一碗莲子百合解暑。也就是这碗百合汤让我命运的齿轮转得滚烫，我突然意识到，如果我找不到一个家族强大的母亲，那就不如找一个自身强大的母亲。毕竟能做皇阿玛宠妃的人一定不简单。从小我就明白察言观色，也懂得知人善用，当时我就放下百合汤去追婉娘娘，三句话让皇帝的新晋宠妃给我当预备役的娘，为我拓土开疆。第一句，儿臣给婉娘娘请安。儿臣给婉娘娘请安，婉娘娘万福金安。这是侍卫求礼先至。阿哥给贵人行叩拜大礼并不多见，能让我三哥三阿哥下跪的也就那么几个，阿哥行大礼并不随便。而当我再次拜见与婉娘娘并排行走的另一位小主时，虽是恭敬，也只是弯腰说了句安娘娘吉祥。当时我以儿臣自称试探婉娘娘口风，娘娘说跟我一样遥遥一见已觉十分亲切。承诺阿哥所言，遥遥一见已觉亲切。我见娘娘对我的示好并不拒绝，我便给娘娘使眼色，让她屏退左右，连我身边的贴身嬷嬷我也让她走远些。此时我再次下跪，趁热打铁，说出只有你我二人才能听的第二句。前半句说，只因婉娘娘日日在皇阿玛身边，必得皇阿玛上心。后半句说，儿臣只想问婉娘娘一句话，皇阿玛是不是不喜欢我。前半句说婉娘娘最得皇阿玛圣心，是在夸婉娘娘有本事，后半句问皇阿玛是不是不喜欢我，是我想求婉娘娘为我办的事。可婉娘娘听完只说我想见皇上一面，这事她办不了，连五阿哥也是从小养在宫外，让我不要太计较。此时我便顺水推舟，弱小又无助地说出第三句，五阿哥有他的额娘，我没有。此话一出，婉娘娘说了很多鼓励我自强自立的话，我也夸她不惧华妃，进行了一波商业互吹。但这些鸡汤对我来说并不重要，重要的是当我亮明的底牌，告诉婉娘娘我额娘身份低微，我自打出生起就在这宫里连跪。而面对这样的我，在你面前自称一声儿臣，你是否还会如刚才那般待我，不会让我哥无恩？来，我带你去吃点心。好。可事实证明，这位娘真的待我很不错，让我觉得这个世界可能比我想象的要温暖得多。虽然今年在圆明园还是没见到皇上的面，但至少我搭上了宠妃，也就搭上了靠近御前的这根线。于是在皇上携家眷第二次来圆明园的时候，我早早就编好了草环，趴在假山上面。婉娘娘，婉娘娘，现在我在这宫里也算得上是当电子阿哥拜赛伯娘亲。这春去秋来，我见到婉娘娘的第一句话就是，妈呀，快来看看你的电子小阿哥吧，你这一走是没人对我好呀，除了嬷嬷没人这么关心我。撒完了娇，我的赛博妈妈捏了捏我的小脸，我就跟她说，我说今年吧，我的愿望很简单，我就是想见我皇阿玛一面。可我妈跟我说，我皇阿玛在跟大臣开会呢，一时半会儿吧他见不了我，我就降低要求。其实吧，也不必非要他看见我，我看见他。你的电子小阿哥我呢，就是远远看皇上一眼，就这就满足了，这行吧，绝对不给你惹事，对不？可就这样又过了几年，也不知道是哪块的祖坟发生了偏移，我的妈妈就从红极一时的宠妃变成了被赶去甘露寺的废妃。晚秋，我娘竟然从市中心被贬去了甘露寺，那个地方比圆明园还郊区呢。我刚认的妈常年流落在外，那哪行呢？更何况人生就像奥数题，我们总是在寻找那个最优解。而初见婉娘娘时，她的一句十分亲切，就是目前我所处的环境里，我额娘人选的最优解。作为一只常年养在圆明园的电子阿哥，想让我以一己之力救回我妈，实属不可能。但是吧，看着皇帝这老登大办我娘女儿龙月的生日宴，我就知道也许可以借一借我娘远走甘露寺的东风。宫里跑到宫里来做什么？跑到宫里当然是趁你生日宴醉酒，在碎玉轩门口堵你这个老登。而且给皇阿玛请安。我名义上的皇阿玛对我说的第一句话就是问我站在那干嘛，什么也不干，就是顺便想替婉娘娘求个情，然后主要就是告诉你我被你扔在圆明园多时了，我都长这么高了还没进过皇宫呢。当时我就一边替婉娘娘求情，一边说着她对我的好，说那些我在童年不得父爱的困扰，说我儿时不敢打扰，只敢让婉娘娘带着我躲在假山后面远远看皇阿玛一眼，说那些我在圆明园中孤单冷清独自长大的日子是那么情难自持，对父亲的思念哪怕只是躲在假山后面偷偷见一面。你想见朕？是。
嗯，那可不咋的，说这么多看不出来吗？那天我就是看似在碎玉轩面前替婉娘娘求了情，其实是在皇帝这老登面前卖了惨。从那天之后，我才终于迎来了能被皇阿玛召见的日子。回去好好读书，有空朕自然会召见。可在这个宫里，你很难说清楚你挡了谁的路。那天我按照皇帝陛下的唯一指示，在房间里彻夜苦读，却亲眼看见嬷嬷喝了我的绿豆汤之后直接入土，那画面太美，让刚搬进皇宫的我直接一个水土不服，惊慌失措奔走在夜巷，却撞见了惠嫔娘娘。本来这些娘娘的话我是一字不听一字不信，可她却说她是住在碎玉轩的惠嫔娘娘。我是碎玉轩的惠嫔。碎玉轩是听见碎玉轩就像到了安全屋，我将刚刚发生的惊悚画面全盘托出，而他却跟我说，如果我信他，便去跟他见太后，一是保我有安全的地方住，二是可以借力打力，告诉太后这种情况宫外的龙胎接不回，宫里的阿哥保不住。从此下去，皇嗣受损，朕不知道是冲月还是冲了皇嗣啊。这件事过了没多久，我娘就熹妃回宫了。但经此一事，教会我一个道理：在这个宫里，就算你是颗纯白的小白花，没有害人之心，别人也会害你。可孙儿从无害人之心，为什么有人要害死孙儿？而我可能挡了谁的路，那就太显而易见了，不是皇后娘娘就是三阿。而我娘熹妃回宫之后，也教了我许多在宫中做人的道理，比如我在灌七品糙米薏仁汤，想跟她有来有往的多对骂几句之时，我妈告诉我，永远不要为不值得的人、不值得的事浪费心力。任何时候都不要为不值得的人、不值得的事儿费时间费心力。而在太后病天之后，我带着我亲手做的小汤水想去看望一下皇帝爸爸，我妈又站在门口告诉说，这些带汤汤水水的都是女儿家的小巧思，而此时此刻我最应该做的事就是替皇上一丝不苟的守在太后灵前尽孝，这样皇上才能真真切切的体会到我的孝道。当时我看了一眼筐里的汤，选择听妈妈的话，直接将它放在一旁，对我的皇帝爸爸丝毫不提送汤水的事情，只是叩头让他安心养病。这些都是小女子的心思，别太拘泥于小节了。在我妈身边待的这段时间，我学会了在宫中做人的道理，也学会了不露锋芒，做事不张扬。我娘凡事不喜张扬，二字耳濡目染，自然难办。但此时外面的大臣已经开始议床位之争，看似与我无关，其实在我心中已经重如泰山。当时在殿外，我就问我的亲额娘三阿哥会不会当皇上，可额娘跟我说她不知道，好的记笔记，这是个错误选项，已经排除掉，那除了三阿哥就是我娘亲自生的六阿。于是我赶快表明态度，摆正立场，我跟她说，娘你放心，要是咱家六阿哥当皇上，我一定高兴的双手举起，不会有异议。只要六弟当了皇帝，儿子就高兴了。可我娘跟我说，她并不喜欢六阿哥当皇上，她说我朝天子必得贤能者才能胜任。这番试探之下，我已心中有数，我的婉妈妈不会拿六阿哥跟我当竞品，堵住我成功坐上那把龙椅的道路。从这一刻开始，那真是母子连心，其利断金。我婉妈用一个未出世的弟弟扳倒了皇后，可扳倒了之后，皇后只是被禁足，我就半夜带着跟福晋一起制好了经幡去看望婉妈，放好东西进门第一句话我就跟她说，额娘病了，儿子不能分担，实在心急如焚。妈您看你，那咱俩现在都是一个登基小队了，你有啥事你别单打独斗啊，你要有啥需要能用得着我的地方，你就大方跟我说，那你儿子为了这把龙椅可以说是能前赴后继，赴汤蹈火。然后我婉妈就问我，她问我三阿哥怎么样，我说他刚替皇后求了情，才被我皇帝爸爸骂了。我婉妈便跟我说，有皇后一天，三阿哥就有登基之望，有三阿哥一天，皇后就多重依靠。明白，点到为止，儿子已经知道该怎么做了。是，儿子知道了。那天晚上聊完了之后，隔天我就去找三阿哥，先是心事重重告诉三阿哥，我去宗人府看了八叔。你敢去看八叔，不怕别人看见？还不算太傻，知道在皇宫里谈论八叔和看望八叔都是需要避着人小心谨慎的，但三阿哥哥哥真是对不起的，你弟弟我呢，经过那次的毒杀已经不是那个刚从圆明园出来的小白花，我就察言察语的跟他说话，打感情牌，我说这种事别人问起我自然不说，但要是三阿哥哥哥问我，当然是有一说一，我没什么好害怕。于是三阿哥便放下戒备之心，对我掏心掏肺，还问我八叔怎么样了。我先跟他说八叔在宗人府生不如死，再说我们的皇帝爸爸可能要背上千古骂名，说他苛待手足，良心薄情，最后再给他纸条，解决这件事情的办法就是在下月先帝生辰之时亲自向皇帝爸爸给八叔和十四叔求情，这样皇帝爸爸不用背骂名，八叔和十四叔恢复自由也很开心，就连躺在地下的太后都得从棺材里爬出来感念你的孝心。四弟用心良苦啊，余兄居然没有想到。你想不到的可多了，那日若得到机会一定向皇阿玛求情。后来先帝生辰之日，三阿哥果然替十四老八求了情，直接被皇帝爸爸割去皇太子，赶去做八爷的儿子。这个故事告诉我，如果你觉得天上掉下了一个大馅饼大便宜却没有人去捡，你最好也离这个大馅饼远一点，因为别人都不做都不捡的事情一定有什么危险在里面。之前探望婉妈的时候我就说过，三阿哥跟皇后娘娘是唇齿相依，现在皇后娘娘折了，三阿哥彻底没戏了，只要等皇帝爸爸龙椅并天，我就能坐到龙椅上面。只是我没想到我爸龙椅
病添得那么快，不由得好奇有没有人在他的生命进度条下面安了加速带。可现在我没时间去想我家老邓死的是否符合程序，就像我在圆明园时没时间去想我娘李金贵到底她在哪里。现在摆在我面前的首要任务就是需要让熹妃娘娘扶我登基，她还真的力压群雄，力排众议，把我推了上去。诸位王爷及亲贵大臣，可前往乾清宫检验。有时候你真的不能小看任何一个人，特别是一个女人。而现在这个推我尚未继承大统的女子，还有一个亲生孩子。登基之后，我越来越忌讳亲生这两个字，毕竟我只是我婉妈的养子。那日下朝之后，我便来我妈的宫中指桑骂槐。儿子夺郑伯克段于鞭，今郑伯之祸，今将是宠儿幼子，苛待长子而起。我说你看啊，之前有个人家，光对小儿子好，苛待大儿子。儿子心想，亲子尚且如此，若是养子，又该如何？然后妈你就想，那人家家的兄弟俩还是亲生的呢，那当妈的放到手心里都一碗水端不平。况且咱家这边我还是你半道领养的呢，况且我现在屁股底下坐着龙椅，你有那么高的话语权，今天你是分配给我，那万一过两天你回过味来再分给你小儿子，我咋办呢？所以哀家想请皇帝同意让鸿雁入嗣果亲王一脉。我娘这是准备让六阿哥出死旁之，永无继位之可能。听到这里，我悬着的一颗心才终于放下，我才觉得这屁股底下的龙椅终于是坐结实。这一路走来，十岁三句话让宠妃为我开路，十一岁便会浑水摸鱼在假山守株待兔，十三岁就能借花献佛提醒皇帝还有一个我被你养在远处，十五岁顺水推舟为熹娘娘回宫铺平道路。其实小时候在圆明园的日子，我曾真的认认真真的设想过，我的皇阿玛不是不想见我，只是他要处理国家大事真的很忙，没空见我。当时我就想着什么事儿呀，多少事儿呀，这么忙，忙到你一年365天都腾不出一秒来看我，大不了长大这国家我替你管，这位置我替你坐。皇阿玛真的很忙吗？要是真忙不过来，以后儿臣帮皇阿玛管。哎呀，这话可不能乱说。好啦，点赞2万继续更，感谢布莱雅贝萨克视角的大力支持，我也终于做出了2024年的第一支视频，最高西游的消息我都已收到，再写了，在灵山上送礼的文案马上写好。好啦，我是你脑袋最近练练看剧的喜子，如果你喜欢这期视频的话，请一键三连支持一下，关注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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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你走进人物的内心世界。